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我们一块来看一个佳能 RF 口的2470。你看这成色，可以说是久经沙场。粉丝描述的故障是拍摄时画面抖动很大，前不久镜头摔过，修过卡口支架。我们来测试一下镜头目前的状态。开机以后，镜头自检正常，然后对焦正常，但是能很明显的听到防抖在抖，有异响，整个画面也都在抖。正常情况下，变焦镜头防抖不稳，我们首先要考虑是不是排线坏了。但是它这个因为摔过，而且还修过，所以问题还真不好说。我们全部拆开，给它整体检测一下。我们首先来拆下密封圈、卡口、红点圈、主板、保持筒，然后变焦杆、支架筒。外面的结构已经全部拆掉，我们来继续拆里面我们要修的部分。先拆对焦组，再拆前筒，最后拆掉中间的防抖组，就是我们要修的。我们来观察一下防抖组一共有2条排线，但是有一条排线应该是换过的，处理的有点惨不忍睹啊。另外防抖正面的2个传感器好像是也不平。目前为止我们发现的问题有2个，一个是排线换过，虽然是国产的，但是质量有点差，线质比较硬。另外一个问题就是防抖的感应器没有安装平。那我们就先来换一条好一点的排线，然后测试一下。上次维修固定感应器用的都是热熔胶，我们要给它加热一下，然后把传感器取下来。最重要的是要清理干净，不能有残留。我们拆下排线，然后排线上一共是3个感应器和1个接口。再看支架上残留了好多胶，我们给它清理一下。再就是更换排线上的感应器，先用烙铁把它拆下来，然后把芯片表面残留的焊锡油和胶全部清理干净。然后在新的排线上挂好焊锡，涂好焊锡油，烙铁加热，自动就焊接好了。同样的方法，我们把其他的感应器和接口全部焊接好。下面我们就把这个感应器给它装在这个架子上，一定要放平固定好，这是安装好以后的效果。正面的感应器之前没有装平，这次也都装平了。在这儿我们发现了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排线金属卡扣预留的位置留短了，这样可能会出现排线寿命变短的问题。这些问题已经都解决了，然后我们装起来进行测试。全部装好以后，我们上机进行测试，可以听到有归位的声音。防抖是在开启的状态，然后我们开机来测试一下。开机以后对焦正常，防抖没有再抖动。变焦我们来测试一下，防抖打开的状态，拍摄正常，没有再抖，问题解决。本来以为是个大货，结果捡了个漏。目前佳能 RF 口的变焦镜头排线换的也比较多，有需要更换的朋友可以随时私信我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